大家好，我是组长顾伟纯。我们的专题制作主题是喜气洋洋。漆器是我们平常不会去接触到的一项公益项目，所以也很幸运的能够有这个机会，可以在这一次学校课程中让我们见识到漆器的技法。而在课程上第一次看到实体的漆器时，漆器华丽的色泽深深吸引住了我的目光，加上老师的介绍，让我们对漆器的神秘感产生了巨大的好奇心。而且漆器对环保也有一个相当的作用，因为漆器是属于天然的，所以我们制作的过程中，同时也希望大家可以为了地球一起来做环保。因此我们决定以漆器为主轴，做出一套以婚宴为主题的文创商品。大家好，我是组员黄婷婷。在这一次的专题制作的过程中，我们发挥了团队的精神，还整合不同课程的专业知识，让组员们能够分头收集相关的资料。虽然在讨论与制作的过程中，大家都纷争不断，像是每一个组员都有不同的想法，而大家都坚持自己的立场，只想自己所想的。在讨论后，我们把自己所想的内容结合成现在的主题，所以经过这次的专题制作，让我们彼此的感情有升温的作用，还有与人协助制作的能力也大大的提升，这是我们这次专题制作中最大的收获。此外，我也觉得这次的专题让我们证明了自己的能力，在磨漆的同时也磨练了我们的耐心。大家好，我是组员黄博玉。我们这组商品在稳的元素中，我们运用了色彩学课程中所学到的色彩语义，以大红为主要的色调，再搭配适当比例的金色、黑色等大量色块，融入婚礼文化中代表喜气色彩的元素，设计出具有节庆气氛的商品。在创意的部分，我们在流行饰品设计课程中所制作的木器与陶瓷器，以这两项材质作为我们漆器的底胎。漆器的流程可分为制胎与涂装两个部分。一开始觉得漆器就是不断的上漆抛光，看了老师的示范也觉得很像很简单，但是同样的动作却无法磨出与老师相同的质感。于是我们队员开始从网页书籍中寻找漆器的制作方法，经过反复的尝试，终于找到了我们的盲点，改进后也得到了我们理想的效果。这一组的同学他们很难得，因为在高中的这个机会呢，他们就有机会可以接触到漆艺这个东西哦。因为在一般的高职的课程里面很难得可以接触到漆这个东西，那我也希望可以将漆这个东西教给他们。那不管是透过这一次的专题制作竞赛，或者是在未来他们在从事一些创作，或者是在一些新的课程上面，他们都可以将漆的这个东西呢，去结合他们以前所学的，然后再将这个东西应用到里面，不管是在未来升学，或者是在之后的创作里面呢，都希望可以透过漆的这个东西让他们多一点发挥，也希望这一次的专辑制作比赛呢，他们可以得到好成绩。